深夜，同栋楼的404家女人哭个没完，微信的楼群也炸锅了。不一会儿，404的业主发信息了，马上嘎了保证不打扰大家。在404发出这个信息之后，整个群里都鸦雀无声了。因为奇怪的是，女人的哭声确实马上终止了。好几分钟之后，群里才一蹦一跳的出来几条信息：302不是，大半夜的，不要开这么惊悚的玩笑；504就是了，不要负气嘛。601更是关心道：404邻居你没事吧？402显得有些惊慌，确实突然安静了下来。不会真出什么事了吧？在402说出这句之后，大家又陷入了沉默。我也彻底精神了，因为我住的是401，跟404同一楼层。504马上又发出来一条信息：404你别吓完我们就自己睡觉了，再不解释一下我就报警了。404这才蹦出来一条信息：是开玩笑，不哭了。我这才松了一口气，但奇怪的是群里也没有人搭腔了。我正打算放下手机继续睡觉，没想到另一个群里又弹出了信息，点开一看，是前阵子我们刚搬进来时团购家具的群，里面没有404，说话的仍然是504。你们发现没有，404家不对劲。402马上回应：哪里不对劲了啊？504接连发了几个消息，前面哭了半个小时，而且带有打骂的声音，怎么哭声说停就停？我就觉得事情不对劲。在504质疑之后，402马上也回应了：别瞎想，难道人家还能真把自己女人给嘎了吗？这时候601也发话了，还真不好说。前几天我看到404的男主人杀了一只猫，402似乎很震惊，你别吓我啊！302却马上反驳：杀猫怎么了？那可是他的妻子啊！601马上又连发几条信息解释：首先我不是这个意思，我是说他有暴力倾向，其次他跟妻子的关系似乎也不是很好吧，就没看到过他们一起出过门。你们有谁见到过他妻子吗？这话可把醒着的几家人都问到了。群里醒着的504、402、302都表示他们也没见过，纷纷表示奇怪。最后302说：要不然我们报警吧。可这时候402发话了：报警我们也没证据呀，他们就住我旁边，我过去问问不就完事了？504马上说：那也行，那你注意一下，看看他什么情况。601跟302也纷纷赞同。看到这里我更精神了，我一路小跑来到门口，因为门外有个消防拐弯口，所以猫眼是看不到别人家门的。我只是贴在门上听，我听到了关门声，一定是402出来了。他还挺有礼貌的，居然是轻轻地敲了404的门。随后奇怪的事情发生了，他们之间居然没有发生任何对话。404开门声太弱，我没听到，但是关门的声音我是听得清清楚楚的。我百思不得其解，是他俩太小声说话我没能听得见，还是其他什么原因？而这时候群里又传来消息了：402他家没什么事，我们多虑了，都睡觉吧。我盯着手机屏幕愣住了，我并没有听到402回家关门的声音。他出门的时候明明把门关上了，回家怎么可能不开关门？莫非他进了404？想到这里我心里一惊，而屏幕上601、302都表示没事就好，睡觉睡觉，只有504没有说话。然后我发现他居然发私信给我了：姐妹，你有没有觉得事情不对劲？我当然觉得不对劲了，但我还是不敢轻易的告诉他，所以只是回复哪里不对劲了。他的信息回得很快，明显精神也是紧绷的。402啊，他最后回的那个信息我觉得不对劲，你有没有发现他平时打字有一个小癖好？什么小癖好？我连忙回到群里，把聊天记录拉上去，针对性的看了402的发言，然后我才发现这兄弟他平时打字几乎每一句都会给一个装嫩的语气词啊，但是他见完404之后，那句劝大家睡觉的句子却没有用这个语气词，显得严肃了不少。这是不是意味着我不敢想下去了？只在手机上继续回复504。你觉得最后那个信息不是他本人发的？就在那个时候，我突然听到门外有一些轻微的响动，我忍不住凑近猫眼，这一看可把我背脊都看凉了，因为门外404男主人那张诡异的脸居然也在往猫眼上凑，我吓得双脚发软，差点就踉跄了。不过好在门上的猫眼是个单向猫眼，它是看不到我的。当我再次壮着胆子凑近猫眼时，奇怪的事情又发生了，404男主人已经消失不见了。速度那么快吗？我拿起手机，看到屏幕上504又发了好几条信息过来。没错，我觉得那不是402那小伙子发的信息，而是404男主人。不过也没办法证实，这3更半夜的该怎么办好呢？要不我试一试打402的电话。我连忙回复他：别打他电话，如果他的手机真在404男主人手上，那么504一打电话不就暴露我们了吗？我接着回复他：我打算报警了，让警察来处理是最好的。但我没想到的是，504居然发了这样一条信息过来：我早报警了，你不要乱跑，等下警察来了会联系我，记住千万不要出门，等我信息，然后一起跟警察解释。我回复了一句：好的，因为只要警察来了，一切都会迎刃而解的。可是504强调让我不要出门，终于让我意识到一件事，我突然明白刚刚我为什么会觉得有地方不妥了，因为我明明听到404关门的声音，但是当我往猫眼上看的时候，却看到了404男主人那张脸都关门了，他还在外面。
这说明他根本就没有回自己屋子。我现在出不去，如果他真的有暴力倾向，这不是找死吗？显然504也想到了这点，但那时候我的脑子实在太乱了，根本没有怀疑到另一点。504的思路为什么会那么清晰？我回到客厅，也不敢开灯，只能瘫坐在沙发上耐心的等。手机又不断的响起，我拿起来一看，是504把刚刚没睡的601302还有我一起拉了个小群。504把他的疑惑说了出来，顿时601跟302也被弄精神了，纷纷的询问情况。504也一一的解答，并且把我碰到的事情都说了出来。但他最终的目的明显是最后一句：放心吧，我已经报警了，等警察来处理就好了。601与302纷纷的表示没问题。大概过了半个小时吧，警察终于来了，但并不是直接来到4楼，因为报警的是504，警察也先去找了他。504在小群里发了信息，警察到了。我正跟他描述情况，一会儿他可能也会找你谈谈。401，我连忙回复没问题。又过了几分钟，504发来消息，他下去找你了。警察不让我下去，说还没弄清楚，太多人走动不好。看到这条信息，我连忙又凑在猫眼上往外看，可惜我是看不到404房门的，只能继续听声音。然后我听到了电梯开关门的声音，以及皮鞋的脚步声。警察来了，但是好像只有一个人的脚步声。警察停在了404的门口，敲门，可能是没有得到回应。他拨通了电话，听声音应该是跟同事说话。帮我用派出所的户籍系统查一下江直小区6栋404户主的电话，马上要用到，顺便查一下402，可能也会用到，马上发给我。过了几十秒，他又继续对着手机说话。你好，请问你是404户主吗？我们接到报警，说你家有噪音扰民现象，请问你在家吗？我现在就在你家门口，妻子生病了。原来如此，这边没什么事，我会跟报警人沟通。挂断电话，他又拨通了另外一通电话，只不过这次声音更小，我也没有听清楚他在说什么。随后脚步声又开始响了起来，他是往我家的方向而来了。我没有提前开门，而是静观其变，他果然敲门了。我从猫眼看了出去，发现对方确实是身穿警服的警察，但是帽子压得很低。有人吗？我应了一声，正准备打开反锁，但奇怪的事情又发生了。这位警察竟然隔着门对我说：不开也没问题，大半夜的免得让你担惊受怕。我就说几句话，我刚刚已经问清楚了，404家女人哭闹的厉害是因为生病了，微信上的发言完全是气话，请不必过多担心。那402住户呢？他应该是去找404了解情况了，然后就没有回家。警察的声音却非常坚定。他回家了，我刚刚也打了他的电话，他是半睡半醒接通的，已经确认了他的人身安全。外面的警察继续说着话。另外，我是负责这片辖区的民警，如果还有什么事，直接打我办公手机就好了，不要拨110，转接起来比较费时间。我的号码已经给了504住户，他说会发给你们。今晚的事就到此为止吧。这一刻，我对这个警察产生了怀疑，凭什么让我不打110？因为怀疑，我继续通过猫眼往外看，我看到警察转身而去，可是紧接着那张诡异的脸马上又贴在了猫眼上，是404男主人。我被吓得一个踉跄，怎么回事？为什么警察发现不了他？我壮着胆再次凑近猫眼，而外面的情景更加诡异了。警察正在等电梯，可是404男主人却颤颤巍巍地走到他身后，死死地盯着他。这个警察他居然毫无察觉，这到底怎么回事？是因为404男主人不是人吗？这是手机群里也跳了很多信息。504跟大家说了警察的调查结果，并把警察的手机号码也发在群里。302质疑为什么要打警察手机这件事，但504给出了完美的解释。我也问过他，他的意思是110电话是指挥中心，打了还要调控给他，需要时间，但是打他办公电话他能马上赶过来处理，他也不用跟110再做报告。504让大家可以睡觉了，意思也是说这件事就到此为止了。可是我觉得肯定远远的没有完结，所以我立刻打字把刚刚看到的诡异现象全都说了出来。这一说群里其他3个人都炸了。504接连发问，不是吧，你会不会看花眼了？怎么可能警察都看不到他？302也表示震惊，姐妹你有没有吃什么药？你说的越来越悬了，我都被你吓到了。突然一直沉默的601也给我发私信了，姐妹我觉得302有问题。